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你的白痴毛。上期视频我们讲了《崩坏学院》的开发故事，最后我在评论里说收藏过6000就尽快更新，结果竟然连崩坏3官方账号都来收藏和关注，真的让我非常受宠若惊。顺便说一句，这个官方号真的很惨，玩崩坏3的玩家可以关注一波，因为他经常会在动态里发水晶盾汉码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讲讲崩坏2之后发生的故事。2015年6月20日，米户又开始在有妖系漫画平台连载漫画《崩坏 Third》，这是首部讲述崩坏系列主线剧情的漫画作品，为1年之后发布的游戏《崩坏3》进行了早期的人气铺垫。之后呢，米户就没有再搞出什么大新闻了，闷声做游戏。游戏在2016年经历了低调的内测、2测和3测，最终在2016年10月1日正式公测。崩坏3一开始取名为《崩坏 Third》，后来呢，因为某局规定手游名字里不能出现字母，所以后来还是去掉了2D。最终审批通过的游戏名单中，名字最终确定为《崩坏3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比《崩坏3》早1个月的时间，网易的2次元手游《阴阳师》在9月9日开启全平台公测，并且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火遍全国，月流水突破20亿，成为了游戏发展史上的一个现象级作品，掀起了2次元游戏的热潮。而1个月之后，在国庆节公测的《崩坏3》，凭借着自身优良的画面和与市面上卡牌游戏完全不同的动作类操作，成功的吸引了大量的玩家，在公测时第1周就登上苹果推荐，并进入了 App Store 畅销榜前10。崩坏3成功的原因有2点啊，一是米哈游投入了大量的精力在画面的建模和优化上，高品质的角色建模面数高达1.5万，对于玩家来说，视觉上的体验带来了极大的满足。第2点呢，是游戏的操作风格借鉴了大量硬核主机作品的特点，让初次体验崩坏3的玩家会感觉自己在玩掌机而不是手游。崩坏3人物建模面数大概是阴阳师的4倍左右，各种细节包括天气系统、全反射地面等，在卡通画面的渲染表现上，米户佑算是做到了目前手游的第1位。说到这里就不得不提一个人了，他就是米哈游的技术总监贺甲，中国科学技术大学毕业，曾担任 NVIDIA 电脑体科技的研发工程师。他带领米户佑的技术团队在2016年10月24日在 B 站发布了 MMD 奇亚娜极乐净土，在卡通渲染方面运用了非常多的技术，当时就连斗鱼、骚猪 PCD 都在线直播看奇亚娜的 MMD。现在该视频有接近300万的播放量，我们有很大的理由怀疑该视频的 UP 主 Cyrex 就是贺甲本人。1年之后呢，他们又在 B 站投稿了另一个 MMD 牙医来上你的颜色，卡通画质依旧爆炸，不做动画可惜了的水平。顺便让我很兴奋的一点呢，是片尾 staff 里的 Candy Cat 是我的学姐想入门游戏渲染相关知识的可以看一下他出的书哟。谈完画面，我们接着来说一下崩坏3的游戏设计。我在第1期视频里说过，蔡浩宇他很喜欢动作游戏，而且 Flaminto 的木吻刚好也是动作游戏《猎天使魔女》的主题曲。《猎天使魔女》是由尼尔机械纪元的开发商白金工作室于2009年开发制作的动作游戏，由世嘉负责发行。这部作品拥有独特的画风和人设，十分完善的战斗系统，精妙的剧本，被誉为动作游戏4神作之一。在崩坏3的战斗系统里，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猎天使魔女的影子。比如奇亚娜手持双枪，而贝姐也手持双枪，甚至脚也能持枪，一个能带4把枪。奇亚娜拥有时空锻炼，可以暂停时间，而贝姐拥有魔女时间，一样可以时停。奇亚娜大招可以召唤巨大猫爪，而贝姐的魔法编织可以召唤蝴蝶夫人。奇亚娜的这些招式设定让人感觉她仿佛就是一个萌化、少女化的贝姐，从中可以看出来米户佑对于《猎天使魔女》这部作品的喜爱和致敬啊。除了动作系统和画面以外，米户佑在音乐方面也依然做得很好。2011年，由夏一汉、蔡继汉和郑晓宇制作的米苦国人原创歌曲《崩坏世界的歌姬》在 B 站发布，在2014年被米户佑购买作为《崩坏学院2》的主题曲，而他们3人则被大伟收入后宫，成为了御用作词作曲人。夏一汉负责作词，蔡继汉负责作曲，郑晓宇负责编曲，3人合作制作了动画《崩坏3 Reborn》同名歌曲《Reborn》、《崩坏3浮华印象曲》、《千年之鱼》等等诸多优良的2次元歌曲。说了这么多，好像一直都在吹崩坏3啊。那崩坏3真的就是一款完美的游戏吗？并不是啊，崩坏3虽然制作优良，但依然有很多的缺陷，玩法单一、氪金爆肝之类的其实都还好。我认为最严重的一个缺陷就是崩坏3缺乏一个很好的剧情。我相信有不少玩家在一开始玩崩坏3的时候是和我一样的心情，心中充满了惊喜，也会认认真真的看过场动画和文本剧情。但随着关卡的深入，剧情依然是打怪、刷，很难吸引起玩家的兴趣。一个好的剧情要讲究起承转合，但崩坏3根本就没有做到。相反的是，崩坏3在游戏之外推出了漫画、视觉小说等等来弥补设定和剧情。
但这完全脱离了游戏本身。再加上小说作者和漫画主笔不停的离职和更换，大量设定冲突，甚至有的漫画直接就被废弃了，这使得剧情更加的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原计划《崩坏3》的漫画是作为2、3之间剧情的补充，因为两个游戏能在一条时间线上发展。但是后来2的剧情推进远远快于3，没多久就分道扬镳了，于是干脆彻底断绝了关系，当做不同时间线的故事。当年大伟哥他们希望把崩坏做成一个恢宏背景、深刻寓意的世界，但现在真的有些走偏了。米哈游旗下的《崩坏2》和《崩坏3》虽然常年占据畅销榜，但米哈游的未来怎么样呢？真的不好说。《崩坏2》2014年到2016年充值流水累计超过7亿元，3年7个亿，平均1个月只有2000万而已。一款游戏有这样一个水平，养活公司基本没问题，但也算不上优秀啊。盛大游戏旗下的2款手游，《热血传奇》手机版运营2年多，最高月流水突破7个亿，《龙之谷》手游首月流水就突破了10个亿。与之相比，米哈游的《崩坏学园》只是业内一般水平罢了，更别说20亿流水的阴阳师了。崩坏3自2016年推出以来，截至2017年1月底，累计流水高达5亿元，注册用户突破1200万。但从开服后的运营表现来看，呈明显的下滑趋势。有业内人士表示说，单薄的游戏内容和对游戏方向把握的混乱，让这个游戏高开低走。从苹果内部数据来看，它以惊艳的画面吸引了大量用户，但没能留住他们，收入下降的太快，以至于米哈游都换了新的游戏策划。2017年3月，米哈游准备上市，在证监会 IPO 的在审名单中，估值约36亿元。而在上市之前，米哈游的股权结构和当年成立时区别不大，太浩也依然占据最大股份，而Sky天使投资的股份转让给了萍乡营上。至于绿者文化、考米克文化、浮华文化这3个中二爆表的名字，一看就知道是他们3个死宅新开的马甲。到了今天，也就是2018年2月份，米哈游依然在上市申请中，但由于其收入的90%以上都来源于崩坏 IP， 并且受发行渠道上的影响很大，而且缺乏运营游戏的经验，目前的形势依然不容乐观。回想米哈游成立至今的历史，真的让人感慨万千啊。3位死宅由于兴趣相投开始做游戏，虽然困难重重，但依然怀有梦想。毕业后放弃高薪工作的机会，怀揣着10万元成立公司，千辛万苦拉到唯一一笔只有100万的天使投资。在小作坊里，4、5个人怀着对于游戏的信仰，做出了崩坏2。那时候他们真的很让人钦佩啊，可以说是上天眷顾他们，也可以说是他们很敏锐地抓住了时代的风口。总之，崩坏2成功了，而米哈游也一跃成为了国内小有名气的游戏公司。在崩坏2之后，他们并没有被一夜暴富冲昏头脑，依然在突破自己的技术，开发出了崩坏3。虽然游戏的系统、玩法等不够优秀，虽然很多人觉得他们变质了，虽然遭受了很多的谩骂和侮辱，但至少，当我们被别人问起来，中国人有做过什么好的手机游戏吗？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们除了王者荣耀、吃鸡游戏、卡牌游戏之外，我们还可以稍有底气地说出崩坏3。最后，希望米哈游越办越好，希望中国的游戏产业能更上一层楼，能够更加的偏向艺术品而不是商品，也希望游戏产业能够有朝一日被大众认可，真正的成为第9艺术。我是白时髦，一个独立游戏制作者，一个整天摸鱼的 MMD AMV 鬼畜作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